它身上是有比较漂亮的彩绘的红的、绿的、紫的，非常的绚丽。但是呢，这个由于时间的比较久远，所以呢，这个的彩绘呢，有相当一部分都剥落了当然，我们也采取了很多措施，采取了公关的技术，包括我们和国外进行合作呀等等各方面呢，也取得了很大的突破有相当一部分的颜色呢，我们是能够保留下来，当然不是全部。